念阿弥陀佛，不但阿弥陀佛护念你，一切诸佛都护念你。啊，决定不要去找其他的依靠。啊，现在信鬼神的人很多。自己有问题，有疑问，都去问鬼神。他不去念阿弥陀佛，他就问鬼神。错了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他对净宗信心不足，他还有怀疑。如果对净土信心十足，是丝毫怀疑都没有。啊，他有问题问谁？问阿弥陀佛。啊，绝对不会找其他的人。啊，现在这个时代，传递信息很复杂，少数佛菩萨，多数都是鬼神。这些信息传到我们这儿了，我们如何辨别？与经教相应的，可以相信；与经教不相应的，决定不要相信他。啊，一心念佛，专求净土，你决定得生呐！你相信经上所说的啊，念佛人得佛加持，得一切诸佛加持，你为什么不相信？